今天修一台洛阳东方红变速箱，这是我的忠实粉丝，车主是路易的，在西安干活。这台变速箱是从西安拉回来的，西安离我可是有600公里。真的感谢这位粉丝的信赖与支持。车主说车不会走了，拆开看一下，是差速器轴断了，维修这个有点麻烦。车主说不急着用，慢慢修，牵引架先拿下来，然后上面这个传动轴也要拿下来。两边轴管都要拆下来，五轴也要拿下来。取出差速器，这是什么情况？为什么间隙这么大？原来他这台车是老式的，这里面装了一个铜套。行，齿轮没问题，这个差速器外壳不行了。这里出现了一个问题，就是现在的差速器外壳是12的螺丝，它这个是10个的螺丝，大齿轮丝孔不对，齿轮刚性太强了，我的钻头根本不行，我是没什么办法了，只能连齿轮也给它换了。里面太脏了，先给它清洗一下。这个铜套安上容易出来，我只能给它这样弄了。差速器外壳也是一样。这个螺丝必须打上螺丝紧固胶。遇见他，如春水映梨花，会剪断天涯，相思情放下，梦中我只是牵挂。干着干着下雨了，这个刹车也不行了。这样的变速箱加这一桶刚刚好。车主要求换一个强生牛头，也给他安排上。加上液压油，刹车体也换掉。好了，完工。
最后车主又要了一套悬挂。感谢观看，喜欢的老铁关注一下，每天教你修车小知识。